头条开讲频道开会员喽，邀请您加入会员，加会员支持头条开讲，一起成为最有影响力的华文新势力。为什么在台湾生产？那台湾能生产什么？美国要移转什么技术？然后那些技术要不要钱？而且那个生产出来了以后要不要销售出去？那买家是谁？那是买家只有台湾吗？还是世界各国？所以我觉得它的很多的细节都出来了。那如果说假设我们说台湾只生产零组件，那台湾生产零组件是生产一般性的零组件，还是生产关键性的零组件？那关键性的零组件美国技术移转给台湾吗？还有你生产出来了以后把关键性的零组件或者是把一般性的零组件再运到美国去，然后在美国再组装生产制造出来再运到台湾来，是这样吗？那么还是说美国把技术移转给台湾的时候在台湾生产制造，那关键零组件是掌握在美国人手中还是掌握在台湾人手中？那到底要不要钱？还有台湾的哪些厂商能够配合？那问题就在于台湾的哪一些企业哪一些厂商可以跟美国合作？而且美国信任台湾吗？美国有把什么样的关键的零组件卖给世界各国吗？连日本掌有美国 F-35 的重要的关键技术吗？所以到底是合作生产飞机，还是船，还是坦克，还是大炮，还是导弹？我觉得各方面全部都没有说明，对，只说一个概念，对，那只说这个概念，然后说台湾应该配合多少，那配合款应该多少，那台湾的准备的国防预算里面应该要多少，还有台湾的国防工业的生产能量到底有多少，是你各方面全部都没有说明，那就崩这样的一个新闻出来，对，我们真的是一头雾水。第二个我更不可思议的是台湾是当事方，对，而当事方的媒体一无所知，对啊，那当事方的合作对象，假设不管是跟我们的国防部或者是中科院合作，那合作对象到底知道还是不知道？还是美国自己在那边弄，台湾一无所知？还是说台湾知道，台湾不说？那我就想起，这个海绵宝宝说，这个海绵宝宝心里苦，但是我不说，好像变成是这样子。那也就是说，我们怎么可能会不知道啊？那也就是说，台湾知道。但是台湾不能说，还是说台湾根本不想买这个单，但是台湾被美国被迫要买单？好，这个时候就回答您第一个问题了。对，台湾到底是冤大头还是不是冤大头？就是不是把台湾当提款机嘛？对，那是不是把台湾当提款机呢？如果是的话，那台湾为什么要这样给美国人当提款机？所以我觉得什么东西都没有讲清楚，没有讲明白，也没有经过在立法院里面经过公听会经过大家讨论，那难道到底在整个中美的合作项下，不是中美，台湾跟美国的合作项下，到底合作出什么？我们的利在哪里？我们的弊在哪里？我们全民要负担在哪里？然后它本身能够产生的功效在哪里？我觉得这些都必须要讲清楚。是，所以在没有讲清楚的情况之下，我们要怎么样猜谜吗？所以现在美国国务院只说正在检视所有的选项，确保军备快速的移交给台湾。可是你看哦，人家已经有透露啦，到底要生产什么？对，弹药嘛，还有飞弹嘛，就是这些啊。所以是不是很简单？比方说，可能有这个做飞弹相关的，或者是弹药，或者跟海马斯有关的相关的这个武器。如果是飞弹技术的话，那美国可能要检视一下他当初加入这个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不扩散的这个条约还是有效还是无效。那也就是说中程以上的导弹是不能输送的，那只能够是500公里，顶多600公里，其实按照规定500公里内的500公里以上的都不能输送，技术都不能移转，按照规定。因为你看他们这次在支援乌克兰的战争里面，对，基本上都在300多公里，那么500公里都不行，因为那是违反联合国的规定。所以你美国要违反联合国规定还是不要？那你如果说是500公里以内的话，台湾已经能够有能力了，那我们为什么还要跟美国买呢？而且还要跟美国联合制造呢？对，例如说我们不是有熊二有熊三吗？对，我们有熊二有熊三，我们有天宫，那你为什么还要跟美国买？那你是把我们台湾人当冤大头吗？就是你刚刚讲的把台湾当提款机，那台湾人这么有钱啊，那是帮美国做代工吗？就是说比方说我们在这边制造是因为美国也许他现在生产线他没办法开出来啊，有问题嘛，
要不就是人不够，要不就是产能无法开出，所以现在台湾就变成是美国的一个军火制造的供应链的一环，然后我们的生产制造成本相对又比较低啊。疫情讲到这，我又想起当初在打这个阿富汗战争跟伊拉克战争的时候啊，对，美国的弹药不够，就子弹那个弹药不够，他要我们台湾帮他生产制造。哦，所以已经过去有先例了。有，就是生产那些最廉价的那个弹药，而且呢要台湾生产制造，然后台湾这个方面还没赚到钱。还没赚到钱，没有赚到钱，那这次难道又要再来一次吗？所以因为他在乌克兰已经快用完了，他已经进入他的弹药的储库，那个储藏库里面已经有问题，因为他们自己都说，由于他们在乌克兰的支援乌克兰战争，使他们的现货就是弹药库已经做出来的炮弹，已经大部分都用在上面去了，所以他们已经开始进入不够的一个情况。如果在东北亚地区，例如说跟朝鲜发生冲突，或者是在北方四岛跟俄罗斯发生冲突，他一定弹药不够嘛。或者是在中东地区跟伊朗发生冲突，他弹药不够，那他怎么办？弹药不够的军人等于是没有用的军人了，你没有枪。没有枪，没有子弹，特别是没有子弹的军人是没有用的，就好像医生没有药一样，医生没有药一样，他也没办法治病啊，他要有药。军人要有弹，他不但要有枪，他还有弹，有枪没弹没用啊。是，所以好，那这样子听起来的话，韩冰，我本来还在想，之前才听到说要把台湾打造成武器库，感觉好像是为了台湾，那现在如果按照刚刚赖老师这样分析的话，也不无可能说，其实那个武器说不定只是台湾帮他做，但是呢，是负责供应到其他的地方啊，然后是符合美国的需要啊，是这样子吗？这不是不可能啊，因为根据美国的评估，你觉得他会跟你合作生产 F-35 吗？不可能啊。神盾舰吗？不可能啊。潜舰目前我们有自己正在国建国造，所以美国大概因为根据他帮台湾想定的战略来说，他就是希望你打现在乌克兰在打的这种战争，所以他会给你的武器大概就是自针飞弹、标枪飞弹，然后海马式火箭这种东西，就叫你去跟老共拖住老共嘛。所以他可能授权你生产或跟你合作生产，大概也就是这些东西。那海马式还比较高阶，因为中间有一些关键技术，我觉得他也不会给你，所以他大概你只负责生产弹药，是。那载具还是另外要跟他买。那你生产弹药有什么好处呢？因为乌克兰这场战争会打多久不知道，不知道。对，如果真的会拖到今年累月好几年这样拖下去，那台湾是可以一方面表面上是满足台湾自己的库存需求，另外一方面就是我们去供应乌克兰，那甚至美军在其他战场上需要的东西，这是有可能，我觉得不是不可能的，因为高阶的武器它不可能给你嘛，是，这是一个摆在眼前的一个事实嘛，所以我个人认为，未来如果要走这条路。也不是不行啊，我个人认为，如果能够增加台湾的工作机会，那如果台湾能够拿到合理的利润，那可以啊。问题是可不可以呢？所以我觉得这些问题都一大堆啦。现在我个人觉得这个消息会出来，是有人在放风向，再看看会有什么各方会有什么反应。然后你说谁要放这个讯息？我觉得是测试反应，内部有人故意把它放出来的。内部是什么？对，有人对这种，因为台湾现在对美国基本上，为什么你们一开始会提到，就是说好像我们这边都没什么反应，因为你没有办法有反应。请问一下，你反对有意义吗？没有吧？对啊，你反对也没有用啊，一切都是美方在下指导棋啊。那是不是有的人看不过去，故意把这个消息放出来，希望社会上会有一些反应？那可是问题是，台湾的社会真的会有反应吗？特别是这么模模糊糊的一则讯息，我觉得也不会有太多的反应。大概台湾现在所面临到的状况就是，美方规定你要怎么做，你大概就是怎么做。那蔡英文政府又是无条件买单，所以我个人认为，只要美方一旦真的下了这个决定，大概台湾慢慢慢慢真的会有这些低阶武器的生产线，这不是不可能发生的。好，那除了刚刚赖老师提到，就是说在之前其实呢，美军在阿富汗战场上面需要的时候，要台湾来帮忙协助制造之外，那其实过去也有迹可循哈。这个王老师，我们讲。像国造武器是步枪，说中华民国经由美国春田兵工厂原厂授权，在中华民国由联勤60兵工厂制造 M14 自动步枪啊，还有就是2020年8月汉翔成立 F16 维修中心，这也是洛克希德马丁在亚洲唯一授权设立的后勤维修中心了，所以过去其实早有先例。
对，但是我觉得这些先例它意义不一样啊，就是说这个子弹的一个生产它是比较低阶的啊，就是台湾还能够做，它也不是太大的这个敏感性啊。我觉得象征性的算是美台有一些这个合作啊。那 F16 的这个维修的话，我觉得就是说可能跟我们购买这个 F16 也有关系，就是我们觉得说不是光买啊，就是说你希望能够也有一些这个技术上的一些转移啊。所以那我觉得再加上就是说这个美国在亚洲地区也有一些这类似的一个军售啊，所以我觉得他在这边当地设一些维修中心可能也有必要，可是那个跟武器的一个转移又不一样，它只是做这个后勤的这个维修啊。那现在我觉得就是说谈台美这个共同这个生产这些弹药啊，我觉得第一个我觉得具有政治的敏感性啊，因为现在大陆很盯着看你，就是说美台的这种军事上的合作啊。对，那你不但就是说要提供台湾武器，你还要跟台湾共同来这个制造这个协助来这个制造在台湾的生产武器，这代表就是说这个美国对台湾的这种资源协助又更上一层楼啊。那我觉得恐怕未蒙其利先受其害，就是说你因为你要这个弹药的共同生产可能还有一段时间，但你可能马上就恶化了这个两岸的这个关系啊。我觉得我们也必须要考虑到这个。那第二个就是说美国会这么做，其实我觉得也是有点这个懈怠这个责任啊，就是说他其实就是说就像纽约时报讲，他就是说希望台湾成为一个最大的一个军火库，就是说你自给自足啊。就美国第一个，我现在可能还有其他的事情，万一到时候他也发生危机的话，乌克兰战争没结束，他怎么无暇他顾？对，你台湾就是必须要自己撑住自己，他根本顾不了两边嘛。对，所以现在变成是说，这个武器你自己先生产，然后呢，你想办法撑住的意思。对，那所以才会说，像之前我们讲，把台湾打造成一个巨型的军火库，道理就在这儿。对，但这个火库，它就像刚刚这个韩明兄讲，它也不会给你高阶的武器，它等于是指导你的打不对称的一个作战，你只是做一个这个本土的这些防御啊。所以我觉得它等于其实也干涉了，就是说我们自己的一些建军备战的一些方向，等于用它的力量就是决定你要生产什么样的一些武器跟弹药。那这些东西造的是不是有用啊？以及就是说，美国这样子他是不是到时候真的会来驰援台湾啊？因为他认为你可能已经有足够的这些弹药，但是万一是不行的话，到时候这个台湾撑不住，他未必是能够来啊。所以我觉得这些来说的话，这个其实可能我觉得还是改善两岸关系是比较重要，光考虑到这些，就是说台湾储存这么多的弹药，那是不是真的是有助于台湾的安全，我们必须要慎重的考量。面呢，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而且呢没有污染，儿童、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精呢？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